台岛将建立美台联合军工厂，与解放军正面对抗，这进一步牺牲了台岛的利益。美国再添毁台证据。大家好，我是李哲。根据美国媒体的报道说，美国联邦众议院军事委员会近期公布了2024年度的这个财政国防授权法案。草案提到了美台联合生产武器的计划，以解决台岛军售项目延迟交付的问题，并增强台岛地区自身武器装备库存不足的问题。以上个月为例，美军运往台岛的这个毒刺导弹开始成批交付了啊。我们从战略战术的角度来讲，台岛孤立无援的地理位置，美军想进行武器援助成本那是相当的高，并且台岛想拥有自己的这个战力啊，光靠援助那是行不通的。所以啊，军事上台岛自产自销的这种战略保障计划也就应运而生了啊。但是美国这个军事保障对于四面楚歌的台岛来说，并不会起到多大的作用。让台湾岛做军事独立的野心，美国人的小心思那是相当险恶。从整个国际形势来看，台岛的战略位置无疑是亚太政治板块的军事敏感区，这碰不得也打不得。如果战事一来，必然会引起灾难性的后果，这个问题美国是相当清楚。利用台岛和解放军做正面对抗，美国的计划可以说相当精细。台岛局势一旦战事打开，必然会被称作是第二个乌克兰。要建造军工厂，其实台岛工业产业能力可还不错，钢铁产量达到2300万吨，这个成绩甚至比乌克兰战前的钢铁产量还要高出100万吨左右啊！台岛军事后勤保障，美国可是计划的明明白白的。再者就是台岛空军的数量规模啊。我们仍和乌克兰的军事做个比较，台岛的战机数量多达这个680多架，包括先进的3代机和侦察机，空军人数也有35000人，这个战力规模与乌克兰也是有可比性的。可是呢，怪就怪在台岛的地理位置极为孤立，面对解放军大规模战术打击，台岛的军事武器能不能迅速做出反应，做出战斗态势，未知数太大。这也是美国不愿意亲自下场来对抗的原因所在。而且，美国一贯采取的都是速战速决的治安战理念，高精尖的武器弹药成本太高啊！台岛军事对抗必然是高强度大消耗战，和美国的战争策略大相径庭。所以，台岛的军事冲突对于美国来说，既是一个赔本的买卖，又是一个打不起的军事战略。与其提供援助相比，不如说台岛自己解决一系列的后勤保障问题。美国推卸责任的做法，算是比跑路还要快呀！和解放军搞正面对抗，牺牲全台岛的利益，美国可以说心思极为险恶。内政问题一大堆，还想着拱火中国的矛盾，美国结局必然是会非常悲惨的。要知道，美国援助乌克兰的武器都没有打出应有的效果，在弹丸之地的台岛上打仗彻彻底底的战争，无疑是对自己脊梁骨猛戳一刀。一个俄乌对抗，美国的经济形势就已经走在大下坡上了。那亚太地区如果打起这样的战争，美国国运必将会受到更加沉重的打击。好，今天的宇宙观察就是这样，下期再见。